次，無用多片言，在禱告前，你已清楚我需要。求賜我信心的眼睛，風暴裏仍舊恬靜，全獻我信服的心靈，由你全權來帶領。願人都尊你名為聖，願你的國降臨，也願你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們當天所需要的食物，求你賜給我們。